不到 MDRT 哦，可能我会做到 IDA 哦，怎么会让我坚持下来走到今天，可以有这样的成绩啊？其实是一个东西吧，就是有一个 ODS 的平台。讲呢，其实很简单的嘛，你一定会有introducer 的嘛，你一定是有 leader 的嘛。其实在这行最重要的都是你 introducer 还有你的 leader。我就是给他们一直 motivate 啦，就是当我的时候讲呢，就是这个行业其实我到的时候哦，我会看到很多人在成长。你们有时候会感觉到吗？中国那个人啊，这样的 pattern 啊，都能拿到 MDRT 哦，有时候会这样想的嘛。会啦，会这样想啊，因为我也是 OK 嘛，我也是这样子 OK， 我可能也是有 skill， 这么我做不到，我也是会到的。可是当我一路走这下来了，我就看到一个目的吧，因为我进来，我最终的目的就是上 manager， 而且要在这行成功，我就是坚持下来。虽然我的最 agent 的时代，我最高的销售7到300千啊，可是我也告诉你们啊。其实是我本身的问题啊，在 A 建的时候，可能我没有很努力，可是当我上了 manager 的时候啦，其实我有很多感触啊。第一个东西就是，其实我们在 KL 的时候哦，很多时候我们太多的 facility， 就好像你是 banker 的嘛，你可以找你 banker 的朋友，或者 banker 的 senior， 或者 banker 的 MDRT， 跟你讲 sharing 你的 sales。当我去到 SP 哦，其实一开始哦，我是totally 零。我是一个人过去报的，就讲那些我理过 banker， 我要自己讲，那些我要什么方法的话，我都自己去 back through 啦。所以这里的话哦，有很多的那种 sharing speaker 啦，你们可以去学嘛。因为在 Northern 的时候哦，全部都是我一个人这样讲啊，就是有一点辛苦。可是在这里哦，可能我们拥有太过多东西了，我们不断的不要去学习。其实学习哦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东西，因为进步你的 skill 嘛。每个人啊，我觉得都是有那个爆发力的。这样可能你看到这个月可能通过更多 MDRT 或者 idea 然后会产生，其实看你自己内心要不要了。就像我们其实从一个人开始了，我去罗登从第一个理工们开始了。我是9月的时候去，我在10月的时候我就开了一个 office。到当时的时候还没有一个人 on 过的 agent 有一个人啊。做么我会有这样大的勇气啊？因为我看到一个希望。第二个就是我把这个当作是我一个生意，一个 business， 所以我一开了，我一定要在那边做到最好。从慢慢的1个、10个到30个了，其实去那边真的是多得力，真的是不一样的东西，因为没有什么 facility 给我用。当我去那边，我就想，其实我 A 进的时候应该是错失了很多东西。然后再下去，其实我一开始啊，10月哦到4月的时候哦，我的 group sales 啊只是大概292千吧，我的 case 是很多的，210个 case，average 来讲都是1000块到1500块吧。一开始啊，到了4月、5月、6月啊，在这3个月吧，我就跟出了一个700千，就是只是120个 case 吧。你可以看啊，我 cases 只是120个吧，可是 FYP 可以去到700千。其实没人告诉我什么原因啊。其实最大原因啊，不是 customer 的问题，是我们本身的自己一个内心的障碍啊。就像现在是缺1个月，其实你那些签一个200千，签一个100千的话，你要想不一样的方法来 achieve 到你的 skill 啊，或者是你的 cases。就像现在可能我在before 去意大利的时候，我的 group sales 已经是有800多千了，到现在也是只是起到一个960多千。其实最大原因就是我的 agent 那边已经在 back through 他的 cases 啊，因为每个人在做1个月的时候，你要小 case 可以，你一定要每年签 case。但是你要 back through 的话哦，至少你的 case 你要开50千、100千。而且你看到，就会从几个月到了最后3个月一个700千，其实就是他们自己心里很想要。其实我做的东西就很简单嘛，就是每天 motivate 他们到3点4点。其实最重要的是他们已经想要在这个行业了。cases customer 啊，都是你们自己去掌握的一个东西，不是 customer 决定那个 figure 的。就像之前一个 agent 跟我讲，我只是能签一个1500块吧，我只能签一个3000块吧。可是现在他觉得1500块不要签了，
是什么原因？是可能第一，他觉得他已经是进步了；第二，可能他很想要换一个东西。所以我相信每个在这里做这的话，但是你要换的话，你一定要想很多个方法，一定要想要讲逼出你自己。那现在你在毕业到11的时候哦，你又做了 sales 大概200件，但是你做回一样的方法啊，你觉得你能逼出到另外一个300件吗？这个是我每次跟他们讲这个东西啊。